的挺漂亮的。夏日已成泪雨后，看到美丽的彩虹。当你偶然回想昨天，四季悄然在流转。你曾有不平凡的心，600 meters. They left onto Highway 23.我们现在要抛尸，因为荒郊野岭，这是我们台的两个尸体。
明天我们要踩在这个尸体发现。对，我们根本不知道我们在哪，这是我的那个头谋。你看到了吗？看得到了吗？哦，那个抛尸地点我要确认一下，先不录了。在这个位置。哎呦，楼上是啥？两张单人床。这是我们过来滑雪住的小木屋，你看它的这个构造是梯形的。这里有一个小孩子在收拾东西，他今年14岁。然后下面我带你们看看我们的住宿，这是一个双床房。上楼了，上楼是一个小阁楼，暖气已经给我们开好了，非常的温馨。客厅有点乱，这个我已经照过了，打个招呼吧。冰箱里是我们我们有个玩一个生存游戏，要在这里身无分文的活过40天。准备好了吗？有了。没事，你就绕开他们就好了。绕不了，我还到那边，我到那边找我。沙漠下暴雨，看过大海亲吻鲨鱼，看过黄昏追逐黎明，没看过你。我知道美丽会老去，生命之外还有生命。我知道风里有诗句，不知道你。我听过荒芜变成热闹，听过尘埃掩埋城堡，听过天空拒绝飞鸟，没听过你。我明白眼前都是气泡，安静的才是苦口良药，明白什么才让我骄傲，不明白你。我拒绝更好更圆的月亮，拒绝未知的疯狂，拒绝声色的张扬，不拒绝你。我变成荒凉的景象，变成无所谓的模样，变成透明的高墙，没能变成你。
全结冰，包容不老的生命，包容世界的迟疑，没包容你。我忘了置身冰绝孤岛，忘了眼泪不过是逍遥，忘了百年无声口号，没能忘记你。我想要更好更圆的月亮，想要未知的疯狂，想要声色的张扬，